圣诞女郎在广场发饼干糖果，大朋友小朋友都有份。尽管平安夜越晚越冷，不少民众包紧紧，还是要来新北耶诞城感受过节气氛。这是从哪里来呀？彰化，我觉得今年办得还不错，可以带女朋友来走走。蛮放松的，这第二次了，很温馨呢。现场除了不间断的椰蛋树 3D 灯光秀，还有多达40个摊位，除了吃的喝的，配合平安夜报佳音，还特别提供民众福音解签，摊位前挤满人潮，就平平安安、健健康，爱我的人跟我爱的人都可以健康。另外还有今年椰蛋城超萌吉祥物桑塔熊，和椰蛋老人一样有蓬松的白胡子，一身红大衣和椰蛋帽，可爱模样，小朋友都抢着拍照。亲子同乐跟桑塔熊合影留念，台上还有摸彩活动，提供上百项奖品，前来的民众可以共享盛举，让冷冷的平安夜增添不少温馨氛围。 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